好红颜的人成风，靓女做咗成日，块镜都帮你照爆啦！不是吧？这个镜子好好的，哪里爆了呀？我的意思是话你今日好靓，简直系靓爆镜啊！靓爆镜？靓爆镜嘅字面意思咧，就系形容一个人好靓或者好型，连镜都承受唔住魅力爆咗啊！系用嚟非常夸张咁形容一个人非常之好睇。靓爆镜？原来是这个意思。嗯，着得咁靓，去边啊？都过新年了嘛，当然要穿得美美的啦。系喎，咁我都要买翻件靓衫，化翻个靓妆，过年肯定要靓爆镜啦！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个个都靓爆镜。